汤圆儿，汤圆儿，姐在看书，你下去好不好？啊，汤圆圆，傻猫，你在凑什么啊？都给你吃过好吃了，你在凑什么呢？哟哟哟，抓到了什么？一个小纸团。哎呦喂！哈哈哈哈，呆猫，呆猫。戴帽，蠢猫，你是蠢猫，蠢猫，潘妍妍，你是小傻蛋，小傻蛋，不要打扰你姐姐学习啊，你姐姐看课外书呢。沙漠，哼哼，啊，听到你妈在那边叫呢，呆猫，沙漠，你为什么要趴到这呢，汤圆啊？我这也是正常的灯啊，也不是什么，不算什么暖光啊。傻蛋，嗯，等会儿把你姐姐卷子咬坏了啊！下去，下去，下去，蠢猫，下去！喵喵喵喵喵喵喵！哼，啥赖皮，啥赖皮，就是不走。臭猫，你不走，我给你关灯了啊，汤圆。你关灯了，对吗？关灯了，关灯了，你姐姐的不在这边了，出去玩去，对吗？臭猫咪。